咱们探讨一下人生最开心的时光是什么时候？我个人认为啊，人生最开心的时光就这位小子，想吃就吃，想喝就喝，想尿裤兜尿裤兜，对不？人生第二快乐时光就是这位小子时光，天天吃喝上学下学，开心快乐。还有粑粑剧，他妈自己还给自己加戏呢！像爸这个岁数，你天天老难受了，生活压力贼大，所以说你得好好珍惜你的小学时光。你要搬家呀？这什么交通工具啊？你这样吧，天天跟你说你也感受不到，爸爸享受一下退休生活，你享受一下上班生活。自己给自己玩兴奋了呢。你今天替爸爸上班去，有信心吗？有。爸爸带哥哥体验生活去了，你得好好看家啊！收到没？收到。Later， 转过来，大哥，装赌神那个那会儿啊，你总过油了呢。单位有啥事儿啥的，你就做决定，完了给你配个秘书啊。你也有啥事儿，你就让他干就完了啊。全给秘书。那我走了啊。老板，咱公司最近缺人，你看看你这边能不能负责招聘一下人呢？我有人，我安排。谁来？你先告诉我。赵敏，我们门口这个院子实在太埋汰了，你能帮我们扫一扫不？这条给你。咋了，老板？就是现在实在忙不过来人了，你去帮我们扫一下那个树叶吧。你身为公司的一份子，快点吧，老板。老板亲自扫地。咋的了？大汗淋漓的，你先歇会儿去会儿风啊，儿子。这么多汗，直接吹空调能行吗？咋不行呢，赵姐？你看这我前几天换的海尔劲爽空调，它的导风板上扬，防直吹，不吹小孩头，而且冷风吹出来是经过3重柔化的，吹出来都是柔和风。再看这大风口，出风量嘎嘎的，还搭载了悦屏科技，能做到15秒速冷，30秒速热，倒杯水的功夫屋里就嘎嘎凉快了，而且相比普通空调更节能省电。哎呀，真是这一会儿凉快多了。下班了哥，怎么样这一天感觉？不行，咋不行啊？总是找我。总是找你，说明你重要啊。为啥你总是找爸爸？你是不是也离不开我呀？爸今天一天没看着你都想够呛。将来上初中了，天天出去打篮球、旅游，咱俩可能一天就见半天。然后等你上大学了，你有更多的朋友了，天天出去吃吃喝喝、潇潇洒洒了，爸可能1个礼拜就见你一天。然后等你将来出去上班了，你要在沈阳还好点，你将来万一去别的地方发展了，1年就见你几天。所以说，爸爸现在非常珍惜跟你在一块儿时光啊。哎呀，这怎的了？感动了？没有啊。今天有啥心得吗？没有。没有就对了，一天能整洁出来啥心得呀？你要慢慢的体会它。咱俩现在火速出去吃口饭，咱们俩是一辈子好哥们。